歌神举办节一连四场的演唱会是三日在红馆进行。FM 以串烧劲歌做开场歌曲，唱完即与观众握手，全场观众全情投入，不断呼叫夏姆的名字。FM 向来对报情有独钟，大会特别制作了一头巨型金豹在台上，演出时与许冠杰互相回应，甚至威武。你名叫叮当，佢玉似蜜糖，平易近人，情深开朗。我名叫 King Kong， 佢款似 James Bond， 最佳拍档。誰是天才？天才誰是白痴？白痴扮我地蠢才，冇咁易有知。天才與白痴，天才與白痴，天才與白痴。阿赞在演唱会上也为哥哥许冠英留了一个演唱时段，他和另两位哥哥许冠文和许冠武及两个儿子在台上看着荧幕上的阿姨隔空对唱《无情夜冷风》。之后阿赞又继续唱了《怀念着你》以及《It's Heavy, It's My Brother》两曲，期间阿赞更掉下男儿泪，台下部分观众亦被感动跟随他落泪，场面感人。维护我思考的众人，无论长夜再深，持续发光发热，广大学识将以我后盼，风大浪急不改我后盼。